哎，你我跟你说，哎，你看这个成也队是两个队员，是王小丽队是一个队员，这有点太欺负人了。是，虽然说咱们小轩啊以一顶十啊这个能量，但是呢，觉得有必要你们再加一个队员。我跟你说，他们多来个模特，其实模特我们这村也有，真的吗？他们也有模特，他们是名模哈，而且是世界名模，世界名模。我们村有贼模，贼什么？贼模是怎么解释呢？就是贼拉帅气的模特，贼模，贼模，来点掌声，有请贼模，来看看。大家好，我叫宋小宝。啊，怎么样？确实，才逮着你。怎么偷摩托车那小就你是吧？啊，这么个贼模啊！别啊，我们这是模特啊，干你的。不是，臭不要脸的你。臭不要脸的你，再来一遍。他们给你上了个打手啊，这是。力哥，我一黑山掌我推死你。你说的模特就是他呀？对呀，他你从任何一个角度跟模这个字儿就不挨着。他应该是人类的好朋友。怎么呀？怎么不挨着？没准力哥说的是妖魔的那个魔。哦，那对了，理解错了。你不信你就跟他们真的模特 PK 一下子，你看谁厉害？对，我就，我想。挑战一下子孟广美，我就要挑战一下你。但我不太想欺负小孩。没事，我走吧。他已经不小了，他今年47了。那走吧，走。注意孟广美的视线。好，两大超模啊，马上就要进行现场的 PK。我们先来看一看国际模特孟广美的单人秀。好，接着下来，贼模宋小宝登场喽。双模合璧啊！行，宋小宝这好像是走火入魔了，这样。